再一个。再一个。好，请问你叫什么名字？参加很多次了吗？三四次。有拿过很好的名次吗？有银牌过。有银牌，所以是亚军是不是吗？怎么会喜欢健身？被老板娘挖，被老板娘。哦，是哦，所以是他栽培你的。对，你的身材也是他教你的是吗？所以因为这样的关系让你接触健身就是了。你最有自信的部位是哪里？三头。所以你的三头是你的制胜关键是吗？还有斜方。那你可以展现你的三头的部分吗？那介意可以摸一下吗？你二头有多粗呢？有量吗？有量。你现在练习状态怎么样？说什么意思？就是你的 posing 还有你的身体状态等等，整体上。今天状态其实也没有说特别，就是因为今年已经离太多场，身体有点累。哦，所以这是你最后一场吗？现在会紧张吗？其实还好，还好。11号、19号以及26号。